大家好，我是青岛90电工。然后今天我给大家就是模拟一下，当时就是如果你要用这个灯泡去查漏电，或者是相间短路，或者是零火线短路的时候，一个模拟给你们出个视频，然后让你们看一下是需要怎么操作的。首先用的工具需要万用表，然后摇表，还有钳表、灯泡。然后我这边是临时接了一根火线，一根零线。咱们从上一端就不要管它，然后就是下端这边出来的，知道是3根火线，一根零线就行了。然后咱们先把这个电送上，先测一下这个电压，咱们看一下啊，200伏对吧？然后这个200，红的也是200，然后零线没有电。那么咱们再看一下后边的灯泡啊，第一个灯泡、第二个灯泡、第三个灯泡、第四个灯泡、第5个灯泡都亮了。然后灯泡上面接线是啊，第一个灯泡接的是黄色的这一根火线，然后接了一根零线。第二个灯泡接的是绿色的这根火线，接了一根零线。第三个灯泡接的是红色的一根火线，然后一根零线。第四个灯泡接的是黄色的灯那个火线，一根零线。然后第5个灯泡接的是绿色的火线，一根零线。咱们先把电闸断掉啊，然后咱们等一下会模拟一下这个接地线，我已经做好了，这是接地线。然后咱们看一下这个接地线的这个组织怎么样。咱们先对上这个主零线，用这根主零线看一下这根接地线好不好用，也就是说我做到这个柱子上的这根接地线好不好用。然后咱们用万用表打到乘10K 档，然后这根线直接用这根零线测量，这个指针很明显的是100到头的，所以说这个接地线是完全没问题的，咱们可以模拟用一下。然后我现在先去把这个线给它接到做一个故障点位，然后咱们再去模拟一下用这个灯泡怎么串到这个线路上面，怎么去排查故障啊。好，然后我已经把这根灯的火线给它接到了大地上，也就是说咱们现在这根线已经对大地漏电了，然后通过这儿连到这个柱子上面，这根线现在已经是漏电的。所以漏电的情况下呢，那么咱们这个漏电保护器肯定是合不上的，对吧？所以咱们现在要测量，先用摇表测量一下啊。然后咱们需要把这根零线给它拆下来。为什么要把零线拆下来呢？因为这个漏电保护器的零线是通的，所以你零线如果在这个上面的话，你就用万用表用什么测，它都是一样是对大地漏电的。因为零线它是在中性点那个位置是做的接地，对吧？然后咱们现在用摇表测量一下这3根线对大地的一个组织啊，因为我现在只接了一根线接到了大地上面，对吧？所以咱们测一下这3根线对大地的组织。我把这个摇表给它打到一个250伏的档位，然后把开关打开，这个表笔已经接到了地线上面。然后咱们用红色的表笔去测量这3根 A、B、C 3项电，对吧？然后咱先测黄色的 A 项啊，指针是100到头，对吧？然后再测 B 项，同样指针也是100到头，对吧？咱们再测 C 项的指针也是100到头，对吧？那么你用摇表如果去查这个线路，查找这个，也就是说查找这个故障点位的时候呢，是很麻烦的，因为摇表的指针摆动的很明显都是100到头，你无法通过摇表去准确的分段出来哪一根是有问题的线，对吧？然后我现在把摇表给它撤掉啊，咱们现在用万用表查。好，然后咱们用万用表查呀，万用表打到乘10K 档，这个是乘10K 档，对吧？然后咱们再分别的去测量 A、B、C 这3根线，看一下这个指针摆动幅度啊。咱们先测黄色的这一根，指针是100到头，对吧？然后咱们再测绿色的这根，指针也是100到头，对吧？然后红色的这根啊，也是100到头，把档位打小，达到乘100档再测。黄色的是100到头，对吧？然后绿色的也是100到头，然后红色的也是100到头，再达到乘1档。看到没有啊？这个黄色的是摆动到10的位置，然后再看绿色的，哎，现在能看得出来绿色的摆动幅度很小了吧？摆动到30，然后红色的摆动幅度也很小，对吧？为什么？因为这个灯泡有组织的，它通过这个灯泡的组织，通过零线，然后又通过零线回到这个线路上面，所以咱们要是测的话，必须要用万用表才能测出来哪一根线具体是对大地漏电的线，对吧？然后咱们现在已经知道了是黄色的这根线对大地漏电，那么咱把黄色的这根线，咱把这3根线，所有的3根线全部给它拆下来，咱能把灯泡串上去。然后我现在已经把灯泡串到这根黄色的这根
漏电的这根线上面了。那么现在我为什么不把这根线串到这个漏电保护器下面？因为这是个漏保，你如果串到下边的话，它会跳闸的，对吧？然后现在咱们灯泡是亮了，对吧？灯泡亮了，然后咱们用这个前表测电流，看一下，对吧？0.58安，对吧？然后你现在就是因为它整根电缆的话是不是4根嘛？你现在就是怎么测这个电？现在就把这个4根线全部加入，测的电流也是，它只是这个单个灯泡形成的这个电流，然后你不管怎么掐这4根线，它都会测出来的是这个电流。然后咱们就是测第二个灯，对吧？然后测第二个灯，第二个灯也是0.57，对吧？然后咱们继续往后测，咱们再测第三个灯，就这么依次排查。然后第三个灯0.58，再往后测，现在测这个位置，哎，到这个位置没有了，对吧？为什么没有了呢？因为这个电流顺着这根地线，也就是这根地线，看到没有？到这个位置，咱们再掐这根线啊，0.57，对吧？它顺着电流从这个位置，因为电流它偷懒，它走近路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从这个大地又回去了，所以说就是这么着，咱们能很快的锁定，哎，这个位置就在这根灯线上面。然后你们说，就是我这样串完以后，其他的灯泡亮吗？其他的灯泡是不会亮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咱们前面这个线零线，前面零线、火线全部都给它拆下来的。你如果不拆这些线的话，千万不要去测量，知道吧？然后这样，咱们就是快速的查找漏电线路的一个故障原因。那么现在咱们再做一个相间短路或者是灵活短路的一个故障，再给你们也是用串灯泡的方法给大家串一下，看一眼啊。然后我做了一个灵活短路的一个现象，就是这根黄色的线，我通过这个位置给它接到了灯的线上。咱们现在是火线与零线短路，我这个不太方便做这个相间短路了，因为我这是一个单向的一个220的电，然后我是通过这根火线当了3根火线用的。那么咱们需要串灯泡和串电流都一样，都可以用，然后就需要把这根灯泡串到这个零线上面，然后咱把这个灯泡串到这个零线上面，对吧？那么咱们现在可以合闸吗？现在咱们可以合闸，为什么？因为咱们已经给它加了一个负载，那么通过这个负载，然后从那个短路的地方，咱们就可以把问题找出来。然后串电容可以吗？也可以。那么咱们现在可以合闸了，因为它不漏电，的话，也就是说咱们这个漏电保护器可以合上的。因为它不漏电，相间短路咱已经给它加了一个负载了。那么在那个短路点的话，它会形成一个回路的话，所以咱们只需要加一个负载，灯泡也可以，电容也可以啊。然后合闸，这个灯泡会点亮。那么咱们现在可以同时掐4根线吗？咱们现在如果同时掐这4根线的话，这个表上面是不显示电流的，看见没有啊？它是没有电流的。那咱们怎么去掐它这个电流呢？咱们就掐这根零线，因为咱在零线上面串了一根灯泡，是吧？所以咱们只需要掐这根零线就行了。现在这电流是0.823安，对吧？那么咱们就继续往后掐，然后第二个井，对吧？这样一样的，只是灯杆上面你有那个零线火线都是分开的，对吧？然后你就直接需要找到那根零线去掐上面有没有电流就行了。然后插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前边因为我这个位置做了一个故障短接嘛，对吧？所以它如果是相间短路的话，你看在这个位置的话还有电流，对吧？然后过了故障点以后就没有电流了，对吧？过了故障点以后没有电流，那么它就顺着这个短路点呢，又回到了前面黄色的这根线，看见没有？黄色的这根线0.82安，对吧？然后跟蓝色的这根线0.8安是相同的，那么它顺着这根黄色的这个线又回到了这个电闸这个位置，所以这是相间短路的一个测量方法。